如果你在路边捡到一只肮脏的小猫咪，以下是一些应该采取的步骤，确保安全：将小猫咪从危险的地方移开，确保它远离交通、其他动物或其他潜在的危险。第一，仔细检查小猫的身体状况，查看是否有明显的外伤、皮肤问题或眼睛、鼻子、耳朵的异常。如果小猫看起来生病或受伤，尽快联系兽医。第二，为小猫提供一个干净、温暖、安全的庇护所。这可以是一个小的盒子或篮子，放上柔软的毯子。第三，给小猫提供适当的猫粮和清水。小猫可能会很饿，所以慢慢提供小量的食物，以防止引起肠胃不适。第四，如果小猫非常脏，你可以考虑轻轻给它洗个澡。使用专为猫设计的温和的猫咪洗发水，确保水温适中。在清洗过程中要非常温和，以免引起小猫的恐惧。第五，尽快带小猫去兽医那里进行健康检查。兽医可以确认小猫的年龄、性别，检查是否有寄生虫，并提供必要的疫苗和治疗。第六，张贴寻找失主的启事，向